能看见下面那些小黑点吗？都是人啊，都在挖那个蛏子。咱们也赶紧下去吧。这样的话，它就是个蛏子。有很多朋友他不认识，其实你仔细看一下的话，其实特别简单，就这种蛏子洞，特别好认的。看出来了，来海边就带点盐，啊，就能吃得饱。嘿嘿，这个还老肥了啊。这个蛏子它就用这个舌头来回钻洞啊，特别厉害的。你看，这是要回去啊。哎呀，这家伙，我看他能不能回去啊？这不打招呼就走啊！哇，力气还特大，我感觉可以啊。哎呀，不能再让他打，再打真跑了。好不容易肺炎给他抓到的。这谁家要是这个盐多的话，给他这一片沙滩上全撒上盐，搁后面捡就完了。哇，这个办法挺好，嘿嘿，太多了这一个地方。你看，都不用工具来挖了，直接撒盐捡就行了。哇，这个，哎呦，我都没怎么撒盐，它就自己出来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这是着急见我。哎呦，它怎么这么可怜啊？老鼠鱼啊，这个鱼还很新鲜啊。哇，这个行啊，这个可以带着。这里还一条呢，我还看见一条。看这里还有一条。这个是什么鱼啊？这个忘了去。刚刚退潮的话都没坏，这些鱼，都还很新鲜的。今年首个不是软皮的赤甲红，就在这个小水坑里面诞生了。哇，我都已经跟它搏斗了好长时间。这个不是软壳的，应该是过了软壳的季节了吧？这是我今年第一个正儿八经的赤甲红，应该是。收走。这种木桩边上都会有的。这个猫眼螺它还挺聪明的，自己躲在这个水汪里，啊，躲在这个水坑里，怕太阳晒头皮啊。哇，这个好像海绵一样，给它洗一下。哇，这个应该水不少的，只要是能躲在水坑里面的猫眼螺，水肯定都特别多。哇，真的，我还没开始挤，水都已经呲出来了。它们有的海螺都躲在沙里，它是没有水，没办法，都干巴了。这个话，在水里水分特别毒的。海边就这样的沙滩，还有这些水坑，有的都躲进沙里不容易找。这个也是毛哥。这个毛哥嘴上怎么还长个麦穗？看这什么情况？长个麦穗是干啥的？胡子吗？长个小麦。看大爷用这个耙子在这个地方扒这个文蛤蜊，扒了不少了。大爷中午都没回去吃饭，带的饼过来都是这样的文蛤蜊。